兄弟们，有句话你们已经听了无数次了，价格打下来。而我韩团长从来不说这句话，我只说今天看我怎么样把价格打上去。怎么样？我就是要高价的把我们中国制造卖给老外，这他妈的才叫本事。为了把我想卖的产品横空出世，去年的9月，我用水翼板跨越直布罗陀海峡。不要问我在哪里，我现在在直布罗陀海峡。吓得国外的同行们一激灵，老外能做到的，我们中国人也一定能做到。搞艘游艇，找一些迪拜漂亮的小姐姐，这个场面，这个气氛，让土豪们心动，更有我们中国制造的品质加持。掏腰包也是情理之事。How's it feel? Oh my god, so good. You like it? Yeah. 如何能成为波斯湾真正的海王？划船不用讲，一生全靠浪。橹滑板、橹摩托艇、橹快艇，甚至橹游艇。终于把他们追到了，我给他们说，只有一个秘方，让那些没买板子的羡慕嫉妒恨，让那些买错板子的终身悔恨。小鱼小虾没什么意思，要搞就搞大鱼。我安排 Look 混迹于各大水上运动俱乐部，跟老板娘搞好关系，轻松的垄断迪拜市场。让我闻一下资本主义前的味道是什么样的，真香！主打主强，再创辉煌。我是西瓜视频的创作人韩船长，感谢大家关注、点赞、评论。